到了，在船上差点吐了，热死了。吃好料的。哇，你要去哪里？超级的天！你不上去了，阿牛。你可以剪 vlog 了。好哦，你这样子我就可以剪。我们来记录一下人家小琉球的小琉球之旅，瑞珍的乱骑之旅。你看呐、就是这么弯、你到底很恐怖，它一直弯到旁边去。到了。Reach， 按钮。到达目的地，位于大榕树结束语音服务。你摔一下。啊，等一下，穿拖鞋超难爬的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频频比耶。嘿嘿。一罐海燕窝，那么突然，那么突然。后面有狗狗，它好可怜哦。对啊，狗狗，它可能会追人。你怎么了？你等下被它追，你等下被它追。我会怕。再次上山，怎么那么快就到了？哪儿啊？哦！左边右边，左边右边，右边吗？啊，左边好像是左边，左边。要拍照吗？哇！亚历山大，印第安人啦！亚历山大。我们又够啦！南洋风情，我发现一个艰难的走过来，可以下去。好，谢谢。你们在最旁边。按没？好，按没按到？的话没有。啊，他有事的感觉。没有。画了吗？有。哦，这个视角不错。我是说在你头上这个视。啊，这里是哪呢？瑞珍又绕回去，你起来这里，又绕回去，这里并没有路，并没有路哦。对，哎呦，按到了啦！你不要吓我啦！我按到了啦！害我吓你！ 哇哦！真频频觉得恐怖。还是我们要转行当服装设计？哎，那是我以前的梦想，服装设计师。对啊，这样就不用买衣服了，就可以设计自己的衣服。
合伙走了。熟悉的凉亭，我明天再来。现在太阳下了，拍了比较不好看。现在没有，现在很饱。好，买饮料。嗷！我按好了，吃火锅。出发去白沙滩。白沙什么的都？他只有说白沙。白沙。哦，哇，到了。好多人呢，终于到齐了。采访现场，我这样很像记者哎。然后这里，玩水。卡瓦士的2币，还有这个喝。是的2币，卡瓦士的通病。没有。湿哒哒了。哦，有警察，快点停旁边。下车。要下车吗？不用下车。我都下了。好，我跟你讲一件事情。什么事情？我们的安全帽还在停路那里。对啊。还好他没有停下来。真的。见怪不怪。你害怕了吗？我在干嘛？好凉啊！好凉的哇！好酷啊！你看它。嗨！游泳。我也好，那我录这样子。哇，萍姐你很厉害耶！游泳太厉害了！我没有拍，我要打水。仰漂啊！可以哦。好像越来越深了耶，我要回去了。好。走吧。先冲一冲，先把我的化妆水冰进冰箱。
拜。背光哦。哇！哎，田总，你要这里回头比较好看。好，回家。要防晒。哎，你在那里？快走，快走！快点！太大雨了。算了，拜拜。好，嘿嘿。在帮我录啊？对呀。伤心最后一天。哦，其实我们骑车骑很快，现在才2分钟。这里很近。对呀。乱绕景儿。这它好可爱。哎呦，你反应好快哦。对啊。我也吓到。要说你反应好快哦，他还没靠近你啊，他还没靠近你就逼。然后弯过去，然后他还慢，吓死！你逼得比我转头还快。刷标。哇。哇哦！哇哦！加入动物森友会。因为我在看动物森友会。对。动物森友会。动物森友会。对，他也有买，他也有买。所以我跟你的色号是一样的。对啊。谢谢。耶，结束。